而且他还在这个之前馆长的直播上面呢去讲，是说他觉得啊，接下来台湾未来要怎么走，应该2300万人很 happy，14亿人也很 happy， 这是最后的一个结果。那你想一想，你14亿人 happy， 关我什么事啊？我台湾人就做我台湾人，我才不管你中国人开不开心。你中国如果不因为没有办法并吞台湾，你不开心的话，建议14亿中国人自己去看心理医生，自己去治疗，不要把这个责任他们开心的丢到台湾人身上。可是郑丽文他这个暗示什么？就表示他接下来9·2共识里面已经没有中华民国，完全朝进习近平所说的要促统，而且郑丽文已经多次的强调。以后要让每一个台湾人自豪地说自己是中国人，这个就是习近平去钦点他，已经很快的发出贺电，把他当成是国民党党主席的眼睛。所以当国民党彻底赤化之后，其实受害最惨的就是需要摇摆选民认同的卢秀燕。对，先谢谢郎东郎东的分析加起就实在啦。委员这边听到怎么样来看？因为呢，哇，接下来选这个郑丽文当党主席之后，接下来你们要当这个增强做中国人的志气、骨气、底气，这个习近平发来的贺电，是不是通通都已经具备了？委员。这个习近平发来贺电，那郑丽文也有回这个内容内容其实大概符合国民党过去一直以来的论述然后里面他也没有讲到什么中国人，当然有讲到中华民族、炎华子孙等等那当然郑丽文在参选之前毕竟我们是一个党内的选举，是以党员结构为主参选之前他当然有一些这个两岸的论述，他这个不同候选人之间是彼此之间是有攻防的那我觉得还是要看他当选完之后，包含他现在确认当选之后这2天的发言，不管是他回习近平的贺电，维持在国民党过去的这个基础之上，包含他今天早上参加广播节目在讲的一个内容，大致上也是在讲说譬如说要不要见习近平嘛，他就说这个不排除当然，我觉得这的确是国民党过去跟两岸交流一直以来的立场，但的确会有一些需要去担心的事情，来自于就是说。假设真的不管是两岸交流，或者是有一天真的能见习近平的话，那表达的态度跟立场是什么东西？是以中华民国为主体还是怎么样？那这部分当然是接下来我认为是郑丽文主席他要面对国民党在讨论两岸路线的时候，他要走出一条怎样我们党内的党员喜欢的，以及社会大众愿意接受的。毕竟接下来我们是2026跟2028的选举嘛，那选举的时候有国民党，我们核心支持者是我们的一个基础，同时会有浅蓝的，甚至会有中间选民。那我们选举是一个外向型，所以需要社会大众、社会多数不同民意要愿意支持嘛，所以这个路线当然也必须要让中间选民跟浅蓝的愿意支持，这样子我们才有机会去谈2026甚至2028重返执政的一个问题。但委员，我想请教，因为这一次郑丽文的票跟其他候选人的票我看起来其他5个加起来是没有郑丽文多有吗？没有啊，有来多来有多来，50点趴，不是他过半他过半选票所以这代表你们国民党里面的人，大多数人就是赞成他的对啊，的确是啊，党员的结构就是如此啊。但因为毕竟就是国民党支持者现在这一次党员大概有2部分的人一部分就是有持续缴党费的，然后对国民党是非常非常认同的。那另外一部分就是我们指65岁以上的这样的党员，然后他可能过去党籍40年，他就是终身党员等等。那这一部分应该有大量的党员，这一批党员是没有出门投票，没有出门投票的原因不在于说他不支持郑丽文或不支持这次国民党选举，而是就是终身党员嘛，所以他过去政治意识、政治倾向有没有变动，或是他对国民党有没有持续有这么热情？不出去投票会不会也是那种沉默的抗议？因为这一次委员说真的，2026立马骂熊得被算嘛，因为今天还有消息，有不具名的高雄市议员说，有一堆人都说什么要退党等等，我不晓得有没有讲出你的心声因为新生代的处理列攻击快。但是你不会去赞同郑丽文她的那些论点但是问题是65岁以上的国民党的这些比较资深的老朋友，你们的这些老朋友，许维盖利弄博沙港，可是他阻挡的是你以后的政治路首先我先讲没有出来投票的，不代表说他是沉默抗议他比较像是一个比较接近失联但拥有党籍的这样的党员那接近失联就是说他是终身党，因为他是终身党员，大家后续不应跟国民党的很多活动或是继续。这个政治倾向是一直那么一致的那还是要回到郑丽文这部分你说有这么地方的人说要退党，
我觉得选举之前大家有不同的攻防，大家都能理解啊。选完之后啊，这个郑丽文是我们国民党党员所选出来当主席，他就是我们党内多数民意的认同啊。那他当然不管是两岸路线或对国内政治路线，如果真的有不同意见的话，还是应该回到政党里面哈，彼此去做一个沟通跟说服啊。你单纯的譬如说，我也必须讲实在话，郑丽文选完到现在，他讲两岸的这个互动部分，没有我觉得我不能接受的部分。好，当然他选前有些言论跟我的立场，我觉得我不一定那么完全一致。选前为了选举，他讲出这条论述，以及选后担任党主席之后，他该怎么样去处理两岸关系，我觉得会有根本上的不一样啊。当然，你说他选后，假设他真的讲的一个路线是比较偏所谓统派的，好，跟现在台湾所谓主流民意不一样的，那就两种路线嘛。一种路线就是他有办法把这套路线说服让多数民意支持，那拍拍手。那另外就是说，他有这样路线，那我们认为多数民意不能接受的话，那我们之间党内我们要如何去跟他沟通、跟他说服、跟他去进行一个竞合，而不是单纯对外放话说我要退党，然后我在媒体上骂郑丽文。我想这的确对于我们国民党现在来说，它都是一个比较裂解、比较分裂的作为啊。因为你知道郑丽文已经酸屌嘛，所以义中哥接下来提名大权掌握在他手上，只要你恭维拢爱就塞里嘛所以那我请教义中哥啦，现在好多人在亏国民党。从那种加盟店已经变中国的直营店了，直接的派了来啊！包括你说，包括我们这个图卡上有翻出之前馆长，馆长特地在9月份专访郑丽文，他为什么在选前要这样子力挺郑丽文？大家心知肚明嘛，还后边上安白，小夸想一个嘛知影。那还有包括刚才其实朗东在分析的那些网络的那些 AI 大队，哇，每个主播哇都超漂亮脸蛋完全都没有任何细纹等等的，甚至他们现在想到一招很厉害，他们会在他们 YouTube 里面藏一些捧台湾啊，也讲你台湾优点让你不知不觉哇就渐渐想要去订阅，想要去看他们的频道现在厉害的就是说，他如果只是一个 AI 的那种，或是那种网络频道，然后在那边骂台湾，那个什么一款是。现在最厉害就是捧再杀，没错。然后排球就是要把球拖高以后再扣杀。是。我们就讲这一支影片，今年7月有一支影片，就是一个女孩子17岁的少女，她就说这个少女台湾女孩子呢，她青少年得了一个什么设计大奖，然后去欧洲领奖。那领奖的时候呢，主办单位要她讲出说她来自中国台湾省。那这个少女呢？拒绝讲出来自台湾人，也有可能来自中国台湾省，所以他就拒绝领这个奖。这件事情后来这个影片就上传嘛，17分钟的影片，台湾人都觉得这个女生好棒，而且还有名字叫林雅琴，他哪里得生这个名叫林雅琴，然后就说好棒啊，这个女孩子是台湾之光，就是要这样子。大家这边夸，连续3天夸，然后那个时候3天的点阅率好几10万。结果你怎样弄？结果用话言讲，这个影片是 AI 做的。从头到尾就是一个谎言，是，所以就变成他用这样的方式，然后让我们以为他是一个台湾，就是台湾人，就是同仇敌忾的，就殊不知这个影片可能就是对岸帮你做的。对，但为什么他要做这个？让你去 follow 他，去追踪，或是我们不是按赞订阅吗？对，先吸收这些，你就进去了，对，然后等到时间需要的时候，他再重要释放。那这一次郑丽文跟他讲，其实中共有在观察，就是说到底什么时候，就到底要不要支持他，因为也对他不太放心。就是在9月。看着那个2个，就刚刚讲网红，尤其是馆长直播，然后郑丽文尤其讲出那一句话，对，他认为说国防不用那么多预算，这各位大心啊，就是啊，然后又是两岸，然后我要让台湾人勇敢的说出我是中国人，这些讯号传递到北京中央以后，你知道，据说，那个在9月下旬的时候，最高层级的常委，中共政治局常委层级的开了一个高层会议，决定定调要支持郑丽文。常委有多大？我在想，那个常委大概就是王沪宁了，因为中共对台小组是习近平是组长，那副组长大概就是政协主席王沪宁，大概就是这个层级的定调。所以接下来你可以看到很多。除了这些网红全部都支持，然后说刚刚王党东提到那些 AI 那些注册都是9月20号注册，有没有？9月他们定调了以后，9月20开始大量注册，然后甚至连国民党底下晚本我就不讲是谁，报纸都披露有当过前秘书长的，因为晚本那写的被挺郝龙斌呢，结果就转向站在我那天看到他站在郑丽文旁边，我也吓掉，不对啊，这个不是挺郝龙斌的吗？来徛在郑丽文边啊，就表示你知道。
郝龙斌原本最引以为傲，郝龙斌当初出来选，就是因为他那些组织都瞧好，结果连这个组织票啊，都有很多移到郑丽文这边，所以郑丽文这一次不只是所谓的这种什么自主党员的空气票，他连那些地方的组织有一些都跟着移动，然后包括像军系的纪灵联系统这些全部，所以我跟你讲，郑丽文这一次的当选是不是那种你说什么侥幸，不是。